那如果孩子老是清嗓子、咳嗽、长出气，那是得了咽炎吗？那其实还有一个大家常忽略的一个原因，那就是孩子可能得了抽动症。那咽炎和抽动症有什么不同呢？首先，我们先说咽炎。咽炎呢，一般来说是由于感染或者是过敏所引起的。那孩子会有咽痛啊、嗓子痒痒啊、异物感。那咳嗽的时候可能会带有痰，也可能会有发热的表现，还有呢，就嗓子可能会比较红。那特别是急性咽炎的时候，那慢性咽炎呢也会表现出一个持续的不适。那检查咽喉呢，也可以看到它的出血或者有增生。而抽动症了呢，它就不一样了，孩子可以反复的出现清嗓子、干咳或者长出气。但重点是这些发生是不受控制的，频率呢也是比较高的，像好像是在出怪声，而且呢还会伴随着比方眨眼睛、皱眉毛、挑眉毛、耸肩这些表现。那怎么判断呢？那如果孩子只是感冒以后偶尔的清嗓子，吃点药呢很快就好了，这呢多半就是咽炎了。那如果孩子咽炎治疗以后呢，效果并不是特别好，症状呢也持续存在，那还是这种情况呢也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奇怪，那家长一定要注意了，可能是抽动障碍，一定不要再耽误了。